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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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说什么？我叫得太晚了，我还是跟往年一样，一点儿也不晚呢。我要是叫早了，天气还很冷，人们是不……可是人们早就播种了。哎，我们都亲眼看见了。这怎么可能啊？大叔，你要是不信，你就去看看好了。好，我会去看的。可是现在你们别来打搅我。不咕，不咕，不咕。不咕不咕，我叫什么你们又不懂，哼，真讨厌。他倒是好心好意的，可是叫晚了。不咕不咕不咕，唱得好，你唱的什么歌呀？你说好听吗？我一直就是这样叫的，这不是唱歌，而是每年这个时候我叫之叫之，提醒人们播种的呀。这倒是好事，不过今年不同往年，人们都已经播种了。什么？而且我不叫，人们也会播种？难道我叫错了吗？不会的，大嫂子，怕是你搞错了吧？是你自己搞错了，不信你瞧瞧去。别说播种，现在连秧苗都已经发绿了。哎，他们都这么说，难道真的出了什么奇怪的事了吗？不咕不咕啊，好一片秧田呢。怪，这不就是秧苗吗？一点儿也没有错。嗯，小兄弟，不认识我了吗？这……啊，原来是你呀！你怎么到现在才来呀？你说我来迟了，我倒要请你说说，人们什么时候播的谷子？让我想想看。记得人们播种的时候，天气很热。哦，不不不不，很冷呢。他们怕秧苗冻坏，就把草灰铺到秧田里来。碰到刮风的时候，他们就放水来保护秧苗。
好样的，人真有办法。他们就这样提前播种了，你瞧，这秧苗长得多壮啊！真的，这样早播谷子，我活了这把年纪，别说看喽，就连听也没有听见过。是啊，连我也没听说过呀。见鬼，我还叫什么布谷呢？怕是老糊涂了吧？那看来是真的喽。是啊，连我也想不通，播种也能提前，哎，他们可就干出来了。嗯，好吧，我去了。喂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这辈子完了，人们用不着我了。别这样想，你现在就叫早种早熟，不就可以赶上了吗？这怎么成呢？我到底是个布谷鸟啊。你听，我还得告诉孩子们去。哎，孩子们，以后不要再叫快快布谷了，人们已经提前播种了。那你叫什么呢？你们等着吧，明天早晨太阳一出来，我叫什么你们就跟着叫什么。大家要记住啊，明天。别这样想，你现在就叫早种早熟，不就可以赶上了吗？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。哎，对，我就叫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。哎，不对。哥哥哥哥，嗯，早种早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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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，早种早熟。嗯，哎，人真有本领啊，连我们布谷鸟都赶不上了。可是我布谷鸟总归还是布谷鸟，叫人布谷才是我干的活儿。对，下一次我要早点来，早点叫布谷。不不